你好，叶江翅膀膀的。我说你好，早就跟我们家在完璧似的。握手，你礼貌吗？啊，你为啥小数这么低？说话，不讲小数低，素质也低。上手是一种礼貌，也是一种讲告。老数到3，叶江都不带咋的，你咋这么能找？别找了，好吗？现在我允许你强吻我的手背。小数不大，架子都不小。你以为我很想和你交朋友，是吗？他是吉姆。哦，海吉姆，喊你半天不出气，原来你是个哈基米。哦哟，身体素质也是棒棒样，怪不得三六两皮杆瞧不起我4开超强，铜头铁臂啊！你是有翅膀的。夸你了，哎呀，当我。